另一头再看到呢，这一名有做气切手术的男子，因为喉咙不舒服，搭客运的时候频频咳嗽，司机竟然是直接在国道上是暂停车辆，还呛声说有病就不要搭车。我觉得你在车上的时候这样子喊，就是对我来讲是一个很不尊重的行为。 即使用力说话，也只能用微弱的气音诉说委屈。许姓男子因为做气切手术，讲话困难，要定期台中、台北往返治疗，却在一次搭客运的经验，让他觉得被歧视了。 客运在高速公路行驶，大部分的人都在睡觉。许姓男子坐在右边第2排，准备搭回台北的家。因为刚回诊，喉咙不舒服，所以多次咳嗽。周遭乘客目光转向他，但下一秒，司机竟然将车暂停在国道路肩，走上乘客区，大声问是谁在咳嗽。许姓男子举手后，司机还说有病就不要搭车。这句话深深刺痛了他的心，因为刚做气切手术已经很难受了，没想到还被司机这样对待。 而且我说我已经把伤口拉给你看。他当下讲那句话的时候，我觉得，难道我们有就是这种器官的人就没有资格搭车吗？不要什么赔偿，他还说要赔偿给我，我说我也不要，什么搭车礼券我都不要，我只是要一个电话，让他跟我道歉。从4月份到现在，过了这么久，没有。 许姓男子拉下围巾，展示给司机看气切管，驾驶没有说话，默默地走回去开车。但男子认为没有得到一句道歉，他无法接受。在这个特别时期、非常时期，会做一些非常处置，我觉得也是正常的。驾驶做这个绝对没有错，哦，只是说我们看到影带是他讲话声音可能稍微大声一点。当下他要坐车的时候，他可以跟我们的站管人员或者是驾驶人跟他们先讲一下，我相信这个事情就不会发生，就可以化解。疫情紧张气氛下，当然人人自危，但是换个口气好好说，才能避免不必要的误会。这春上是台北场报道。